哇，好大啊！这只，好肥啊！红眼，哇，闺蜜的点不错。哇，终于破龟了！吼吼，好大的赤眼尊！看，开始已经准备了。来试试看。中鱼了！哇，一下子下去就有。第3竿吧。哦，红眼一只。哇，可以，蛮大的。我先拿上来再说。可以。哇，好大啊！这只，好肥啊！红眼，哇，闺蜜的点不错。哇，终于破龟了！吼吼，好大的赤眼尊，红眼，赞 ！OK， 先放你，第3竿了 ，OK， 看山上在那边钓，前天气变冷了，但是水温还没降。这有一只鱼哦，这是什么鱼？过去看一下，好像是人死，蛮大只的。哇，大头一只，大吃过来了啊！终于要示范一下给我们看怎么钓鱼。不过还好，我已经破龟了。来观摩一下，先观摩。太累了，我这个。听说鱼现在都在边上，鱼都在边上，准备要吃午餐了。看又冷又饿，好不好吃啊？闺蜜还在下面等，刚过来，我们先休息一下。你看这家伙。家伙搞不到鱼，搞这个了。飞得起来吗？跑啊，要助跑啊！人家多认真。这个不务正业的。哦，飞了！撤了，准备撤了。好，下次有机会再过来。